穿越丛林，走进一片未知之地，感受森林的呼吸，越过湖面的风。每一次浪漫的船行，都伴随着摇橹的作响，船桨拨开俗世的褶皱，探寻人迹罕至之地的灵动。在黑夜的掩护下，蝉鸣渐起，星辰闪耀在头顶，人们低声吟唱流传已久的歌谣。清晨的声音是自然生灵对新的昼夜轮转的欢迎。我以声音为笔，去描绘这片生机大地的奇迹。旅行中的美好瞬间往往被相机捕捉，但那些环绕我们的声音和内心的感受却难以完美地被记录下来。我将这些珍贵的片段用声音拼接在一起，带给你身临其境的感受。鸟儿的每一声啼鸣，蝉鸣渐起渐落，长风由远及近。对声音的探索未尝不是一场冒险。剪辑窗内光标的每一次滑动，都是我一个旅拍者感知这个世界的痕迹。